今天带你们看看，老姊妹们总催我更新的海岛原住民钓蟹溜、腌蟹溜、吃蟹溜的完整版视频。今天他火速赶来了。老姊妹们，继上回钓蟹溜了，很多老姊妹们建议楠楠弄个大操的。你看老妈今儿给我缝的这个篮球都能装得下啊！今天咱们准备再次出发去钓蟹溜的。尤其像海岛现在闷热这个季节还下些小雨儿，老爸说那个蟹溜能上来一球球的，比咱上回去钓的话量能更大一点。妈妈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咱们今天给蟹溜准备的大餐还是上回咱们用的鸡大腿啊！我的妈，这蟹溜是过瘾，一点跑不掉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妈妈，走啊！你看老太太一听套蟹溜，给她欢起了。套蟹溜哈，不仅你们爱看，我们都爱抓，有意思。又来到了这片熟悉的区域，我们准备钓蟹溜的啦。好喂喂吗，爸爸？俺老爸说闻起来蟹肉感觉能爱吃的样子。咱们这回这个大包啊也变大了，2个合1个，重新换装备了啊。这回这个操里大，所以咱们用的包也大。咱们第一网就下在这种犄角旮旯里，教室里挨宰。爸爸，这一网下这儿，上回在这儿抓老多蟹溜的了。第2网下这儿啊。好，这给我吧，我去下。咱们准备下在这儿到这儿，有教室缝的地方才会有。就是这儿。老爸老妈正在紧锣密鼓的排兵布阵当中。今天这个天气闷，而且还下小雨儿，里面缺氧的情况下就挨咬。老爸说那个家伙老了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老姊妹儿，你看那蟹溜的！哎呦我的妈呀，老了！爸准备提网了啊！你看看。哎呦我的妈呀，一球老姊妹儿！能不能看到这一网？哎呦我的妈呀，发财了！你有病！阿妈说你还老了，快，给我去拿。哎呦我，今天抓蟹溜比上次还过瘾，爸爸！哎呀我的妈，这球的！今天下雨天它闷，所以一网一兜，一网一兜。抓蟹溜的哈，一个是抓的手法，一个是下的手法，还有个是提的手法。别活动吗？我头蟹呀！哎呦我，你看这大网！老爸说这边老了，小点声啊，小点声，一定要小点声。哎呦我，哎呦妈！1、2、3的球，里面太多了啊！虾兵蟹将全部进桶里了，你看这老蟹，哎呦妈，好玩的啊！老爸是钓蟹溜的大拿，哎呦我的妈呀，能看看。哎呦我这一球，哎呦我妈又一球！你看啊，一网一网的老姊妹儿，抓老蟹溜的了。今天让他们抖豁的饱餐一顿。我们准备转战了，这个地方的蟹溜的已经全军覆没了，被我们叼的七七八八的。转战了啊！老姊妹们给我的建议，我给你们试了啊。大草溜不得劲儿，笨漏漏的，它渗不到下面去，因为我们这片海域全是礁石，它塞不进去，导致哈今天很多蟹溜的全跑了。要不然我们会网的更多。我6、7岁的时候，俺爸俺妈就领我赶海。现在俺爸俺妈60、70岁了，还在领我去赶海。有没有爸爸？你看谁来了？咱家抓蟹溜大哪里来了？哎呦我笑死了！大来了。你看，一给我拿个手星，现在正是吃星的季节，尝一口。哎呦妈的，出蒜！在这边下2个，把所有的东西下完之后，咱们在这等待个2、3分钟。你看，哎呦！
哎呦我的妈呀，这么多！哎呦我的球，发财了，老师们！哎呦哇！哎呦，今天这个鸡大腿行，今天的鸡大腿被晒得发臭了，格外掉馅料的。哎呦哇，又一头！今天就是一个劲儿往里倒，这么大的大头一会儿就满了。现在小老头成名人了，你看看这些游客都奔小老头来了。我来了，宝宝，我跟俺爸俩属于老大了。这一球，哎呦我！哎呦哇，这一球！哎呦，他们有的人说我是假笑，我真不是，谁来谁都能笑，老有意思了。哇，这边还有球，屏住呼吸。哎呦，一球的老哥们，到二爷，二爷来顶替老妈的工作了啊！哎呦，今天晚上验蟹六的啊，还有2/3就填满了。哎呦，你看这小米鱼干，那老带劲了。现在这个季节哈，蟹六都老肥了。现在潮水退得特别快，今天我们没等着涨潮，正好赶上退潮来了。老爸说潮水退下去之后，蟹六就没有了。踢完这最后一网，我们准备打道回府了，因为现在潮水退得越来越快了，大价格的蟹六的全部跑到深海去了，所以我们准备回家了。毕竟1个小时，今天你看看我们抓了多少？哎，老姊妹们，这个鱼虾完了，你瞅瞅，鱼虾大蟹六的，你看看老了。咱们首先把这个蟹六的啊给洗一洗，来会儿把蟹六搓搓。咱这把给洗得干净的。上回楠楠给你们教的验蟹六的教程不是特别的仔细啊，这把看好了。咱们验蟹六的时候啊，这回放的是大粒盐，撒完大粒盐，地下铺完之后开始抓蟹六了啊。然后咱再撒一层盐，再装蟹六的啊。哎呦妈！老好了，老姊妹们，你看这里面规规矩矩的。咱们腌制到一半的时候，开始放葱姜了，看到没？葱姜全部搞里头，大料全部搞里头。最后，老姊妹们开始装蟹六的了，把所有的蟹六全部下入缸中。现在准备开始往里面加水了，水加完了哈，再搞点葱花、大料、姜啊，再封顶儿。好，这把教程教的特别仔细啊。最后加水封顶了。哎呦我这一大关的，一家人老姊妹们，俺们能吃个1个月2月吧。蟹六的妈妈是被你齁死的。这个不加盐的，这就大夏天的挺乐坏啊，就臭掉了啊！哎呀，老姊妹们，你们瞅瞅，今日份又腌制了满满登登一大罐的蟹柳子。最后的封坛大吉让老太太封了啊！依旧把葱、姜、大料、花椒全部搞里头，咱们封顶了。老妈说能有个好几十斤。这个季节腌蟹六的一定要闭光保存，像这样的大蟹六，大约腌个10天8天就可以吃了。老姊妹们，你们总催是楠楠之前腌的蟹六哪去了？今天它就新鲜出炉了，这一桶已经腌制好了，咱们套点。准备回到家就着晚饭吃。看老姊妹儿上色了啊，这样上色的蟹六就是入味了，咱套2把就行啊。今天晚上我们吃蟹溜子，就着黄豆海蛎的包子吃。哎呦我帮给他们看一眼，这个小蟹六是满黄的。妈妈带黄的，把手给你带。老虎带有些啊。Nice.